妖煞鬼皇齐聚八幡，交形太阴，化玄相列。谁扰乱了这里的气？莫非是他们来了吗？骑士，快住手！来得真快，大英和高奇说的果然不假，确实不能对你们掉以轻心。哼，不过就到此为止了。皇帝老儿当真是瞎了眼了，竟然让你在这里搞这种事。骑士，王大人和我禁军弟兄血债，就都算在你身上了，拿命来吧！但是观赏你们被群魔撕裂，倒也是不错的娱乐节目。嘿，纵然你们能上塔来，要活着离塔，只怕很难。你们到底有多少本事，就尽管使出来，让我看看吧。嘿嘿嘿，这个收魂阵还差一点就可以完成，现下绝对不容你们捣乱。出来！骑士的法阵叫化骨压煞阵，此阵无色无形，肉眼不能见，不仅碰之不得，连诸般兵刃做法也无法穿透。所以大伙不要对他白费力气，等解决这些妖魔，我再设法破阵。好，就这么办。OK， 这一关没有重点，重点就是什么？打败场内所有的怪物，而且难度不高，所以不用怕，而且也不需要宝物，地图上面也没有宝物需要捡。好，来吧。42一样，那圣官员他们先出去打，出去扛。因为他们两个最需要经验了。血气。好，先站好了。我觉得，好，休息。OK， 就当。OK， 那正印打这只。102 OK， 上空远，夏侯仪，夏侯仪直接打这只，应该是不会被打死吧？这只的距离，哦，真是蛮近的，嗯，保险起见，用个法术好了。哎，不对，啊，没关系，可以，反正他们打不到，法术应该不会痛，所以这一只对，好，我想一下哦，好，风寒月。好，等一下殷建平帮我们补，殷建平，用紫风帮我们补血好了。好，戳，nice，
子峰，方补。你剑皮往前站一点，在这里。应该打不死啊。OK， 有两次。好。站这。OK。谁？一次杀伤之鬼名剑啊，学到了，太棒了。赞赞赞！然后这一只嘛，夏侯雨，夏侯过去会被打两次，不然就不知道了。这只，然后夏侯仪去打化蛇，我一定撑得住吗？两只的攻击，应该是撑得住啦，自己都不确定哎，我自己都不确定，我想想，我先打对面这只好了，火 ，OK， 我去炸他们。OK， 好，死一只。43、42。轨道者可以留了啊，虽然我很不想留他，不然上官也先把这只解决掉。OK， 然后夏侯仪走这里，干掉这只。靠腰，干，我重来。OK， 夏侯仪，夏侯仪命中率真的蛮低的，低到一个不行。OK， 然后。再来，啊，差一点。再休息一个回合，让他们自己过来，然后其他人蓄气。可以偷打他们一下。OK。
应该是撑得住啦，应该吧。好，纸风补一下先。OK， 就这样。先到这里。神机到准。好，一样，到这边。就等他们过来就好了啊。好，上官员先干这只，看着讨厌，因为你们偷喷我。OK， 45、43，哦。硬扛欸，好，217 OK， 这关其实没什么难度了，慢慢打就可以打赢了。对，还有一只，要站直接站过去吗？好了 ，OK。夜兵龙的防御力很高，所以他冲到里面是没关系的。OK。飞扬现在43、42等，过去吸一点经验也不错。然后这里的话，真硬，哇，下面一涌而上啊！这里，好，然后紫风应该保险起见，我还是补一下好了。OK， 好，站这里，这样应该可以。好，这个位置。好，决定了，灭魂大法轰这里。哦，好弱的攻击力哦，攻击超弱哎。
哎，这样寒气球会被打到啊，我有点担心哎。应该不会吧？没关系，保险起见，我让。没关系，不用。上空间走下去，打通间裸轨就好了。OK。既然我没办法动，我就主动出击。应该是不会死啊。去死吧。啊，76超低经验。OK。OK， 干掉一只。是站这个位置会比较好。这样子吗？好，打这只。还行，不痛。好，在这里。97的经验值，上光眼，上光眼，敌人说快结束了，那简单嘛，哦，这一关没难度啊，开玩笑，我谁？这里。好，这里。好，才141。先把这只干掉。然后夜迷龙走上去，干这只。OK， 血妖敏应该是不会痛啦，对，18滴，合理。这么容易被冰冻。OK， 这几回合就结束啦。风雷符，不，林建平别疯啊！哦，太好了 ，Yes。结束。
刚喝好，黑米农可以回来。应该是不会打死他吧？OK， 没打死，太棒了。然后，然后我们就这个位置就好了。然后尾刀的话，给真印还有韩清秀。真印韩剑秀夜迷浓，好，就这样休息。再打看，不要打死就好了。OK， 可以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在洗经验啊。啊，被封魔，好，没关系，用紫封。OK， 好，洗气，这样，然后我们再洗一两个回合。我觉得可以洗很久，呵呵呵呵。耶、yeah, ，终于回来了，终于洗到极致了我。碎啦！那给谁收尾啊？夏侯仪、凤寒月。先秀了，嘣！好，要结束啦，这一集要结束啦，各位，谢谢大家的收看啊 ，nice。骑士。看你这下还能变什么把戏？余信节目就到此为止了。再过约莫一炷香的时刻，这个收魂大阵就大功告成。到时你们就是此阵的头号祭品。哈哈哈哈！骑士，别以为没那么能破的你这个妖阵。这道雷鸿针法并非出于凡人之手，你到底是？在娘娘送我的项链之前，这妖阵只是幼儿玩意罢了。骑士，乖乖的服诛吧。嘿，原来是天界法器，难怪有如此威力。也罢，虽然只差一步，不过这收魂阵只好先放弃。骑士，你想逃吗？说逃多难听，所谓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解玉，出来吧。解玉，难道那是黑瞳解玉？大家小心。
太好太好，动画按掉就可以继续玩了。其实总差点跳下去了，但不想活了吗？不，他恐怕是要和简鱼会合。哇哦！我先走一步了，咱们后会有期啦。骑士，有种就别跑。没想到这人竟然能御史协同解鱼，实是非比寻常。或许他身上正好有我想要的东西，也说不定。紫风姑娘，现在该怎么办？我们就这眼睁睁地看那骑士逃了，死让的弟兄们完蛋了，仇！这下却要从何报喜？上官兄未急，我们自然不能容骑士逃掉。那解鱼飞行不速，现下还追得上。如果诸位都已经准备妥当，咱们这就追上蓝脊骑士。紫风姐姐。那黑龙人在空中飞行，我们却要怎么拦截他？我会施展风舞天劫之术，在我截断的周围百物之内，你们可以乘风而行，如履平地。那黑龙虽然庞大无伦，但他并非不死之躯，只要你们合意为攻，一定可以打倒他。哇，这么说来，我们是要在天上打啊？对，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事不宜迟，紫风姑娘，麻烦你这时候施术吧。好。请大家闭上双眼，调匀呼吸。我没说话之前，不可睁开眼睛。好，这集到这边结束啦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我 IG 跟 FB， 谢谢大家，这集收看，拜拜。